怎么解释？我也不太理解。还 OK 啊，不然我怎么会在这儿？导演说什么就是什么。百度娱乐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徐克。百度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肖战。明星请回答，你敢问，我敢答。我们开始吧。在以往导演的作品呈现出过很多令人过目不忘的角色，这次创作有挖掘出或者设计出郭靖比较新鲜的一面吗？要解释我们的设计，其实最重要还是观众去体验一下，因为我讲了之后啊，你们心里就有一个框框这样子。可是一定有设计，这个设计是郭靖本身从一个草原到一个城市文化的里面，一个人怎么适应这个环境里面所产生出来的成长过程。大家都说导演不是找人演郭靖，而是直接培养出郭靖，对此您怎么看？两个都有，我觉得不能够单一边吧，单一不可能的事情。如果我把肖战变郭靖，肯定有肖战的因素在里面。也许肖战本身不一定知道，他潜在有些东西是可以挖出来做这个人物的一个设定。我们做幕后的最有趣的地方是怎么可以把这个演员跟这个人物给变成一体。想问一下导演，你平时爱看武侠小说吗？当然看了，当然看。你心目中的大侠应该是什么样？以前我的理解的话，就是一个武功高强、行侠仗义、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但是拍完我们这个电影之后，其实我对侠有一个新的一个认识，你更多的是要从你的精神内核出发，更多的是你的能力越强大，你需要的责任感就越多，你要帮助更多的人。江湖之大，高手辈出，武功高强的人未必就有一颗怜悯之心，而武功低的人未必就不能行侠仗义。这次我们看到郭靖有很多武打动作戏份，这么多高强度的训练，体力还 OK 吗？还 OK 啊，不然我怎么会在这儿？之前看你5年之约也有提到过年龄和身体的变化。不要这样，没有，我真的还好，我只是觉得说，因为之前没有这么系统性的有2个多月的时间，天天跟上学一样，然后每天去做这个武术训练、骑马的训练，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也正是因为有这些训练，所以在影片拍摄的时候才会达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嘛。那你觉得导演的要求高吗？有压力吗？导演高要求，看不见。感觉不到的是吧？这个一个在平时的这些安排中，是吧？好，是吧？导演说什么就是什么。那我想问一下导演，您知道卷的意思吗？我知道。你不知道你说明是卷吗？做王不好做，是吧？做王不好做，卷，我们每个人都在卷嘛，跟自己卷，跟另外别人卷。生活在这个现在社会里面，有这个所谓的习惯跟心理适应，所以卷是不可以否认。可是黄就对不起，没有到这个位置。因为粉丝也说肖战也是一个卷然后就有2个卷王。No。没有。首先，如果我们要说卷的话，我觉得我对卷可能有另外一个认识，就是认真跟投入。我觉得这对于导演来说，这是100%的确定的一个事情。然后以及我觉得正是有导演的这一份投入跟认真，他让我们整个剧组其实每一个人都提起自己的那份热情。然后我们在现场的拍摄氛围其实非常的热烈，我觉得那个情感紧张了也不是。我觉得正是因为导演这份认真了，时刻的提醒我自己要全身心的投入进去，所以还是很合拍。应该吧，是拍不完的。导演，您最喜欢自己的哪一部或哪几部作品？哎呀，这个问题我回答不了，因为什么呢？都有很多觉得，哎呀，这个地方很觉得遗憾，那方啊，为什么我可能拍成这样子？所以我在看过去的作品里面，都总是皱眉头看的。如果有机会重拍的话，我会怎么拍？肖战，你之前对徐克导演的哪一部戏印象最深？导演印象深刻的戏太多了，比如说《青蛇》《黄飞鸿》《笑傲江湖》，太多了。但是我最近确实正好在重温一部导演的作品，《蜀山传》。为什么我要提那个呢？我是一直想说，导演他是一直在不停的改变，这是我非常敬佩导演的一点，就是他没有说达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他就停止不前，他也不停的在探索跟创新。我觉得这很正常，每个人都在做这个事情吧。做电影本身就是一直在跟当下观众的期待跟要求同步的向前发展，所以变是一定的，是我们在创作里面的基本的要求，所以做到就好。做不到也要做到。其实刚刚肖战提到《蜀山传》的时候，现在很多人都说那个作品需要10年后、20年后再看才能品出它的味道，那就讲导演比较创新超前，真的很棒。希望是这样，是的，真是这样。是。现在无论行业内行业外的人都提到电影市场，
比如现在市场好或不好等等。那导演做电影已经接近50年了，经历了风风雨雨，想问你怎么看待现在的电影市场？我记得我入行那年就是电影不景气的时候，可是我们还是好好的把它做，认真的做，跟观众一起的话，观众会支持，而且会感受到给他的那种体验跟享受，我觉得这还是很重要。你会觉得现在的观众苛刻吗？观众一直很苛刻，观众一直都要求，因为他付钱来买票，他不苛刻不行，他一定是要求你给他期待更多的这种收获。肖战，你最想拥有郭靖哪个技能？那当然是降龙十八掌了。要拍谁啊？这不是拍谁，就是这个行走江湖的独门绝技嘛，招牌武功。如果把自己当作金庸人物，你最想选哪个？很难，因为我告诉你，他所有人物我都喜欢。那如果只是选一个的话，基本上可以合体吧。合体的话，就中原五绝全都做得到最好了。最近有个梗想分享给您，70多岁正是拼搏的年纪，听过吗？没听过，这个就是肖战给看笑了，因为你可以给导演解释一下啊？我解释，我也不太理解。 70多岁不要退休，继续干。我常常问这个问题：退休做什么？因为退休就做你喜欢做的事情嘛。现在就很喜欢做这个事情，那我退休不做吗？我觉得这个也很矛盾，还能够这样来做事情，我觉得很好。我们也非常好奇，这次您有做手稿吗？分镜吗？但是一定的会做很多手稿，因为用语言来讲到半天就画出来算了，这个画出来最快的，那就我也有参与进去这样。导演，您知道肖战也会画画吗？我知道啊，我知道啊，是不过呢，风格不一样啊。我非常有幸，然后在导演的小帐篷大本营里面看到导演现场绘制分镜，非常的奇妙，而且导演的速度很快，而且导演是用的那种水墨的那种感觉，写意的，很快的把那个寥寥几笔就把他在这个镜头他想表达的东西，然后就传递出来，分发给每个人，其实就有点像丐帮的感觉。那是你现在讲的是火柴人嘛？不是，就是您用那个毛笔画的那种。哦，对，那个有点是任性一点了，这么紧张时候还要这么做这个事情，但是画出来大家就知道了某种满足感啊，至少他们知道我要的是这样。对，阴影啊、光线啊，有时候会画出来。这次希望得到观众怎样的评价？我不敢说得到观众什么样的评价吧，我希望可以通过我饰演的这个角色，然后以及我们这个电影，能带给观众一些感动吧，一些感动跟惊喜，我就满足了。那最后也请2位再推荐一下咱们的新电影吧。百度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肖战，在《射雕英雄传：侠之大者》中饰演郭靖。那希望大家可以在大年初一走进电影院，多多支持我们的电影，谢谢。百度娱乐的朋友们，你们好，我是徐克。《射雕英雄传》是浪漫、热血、热闹，而且很让人振奋的一部电影，所以大家来电影过年。